乡亲们，现在为各位父老乡亲们啊，大家好啊，好，好好好，好。祝福朋友们呢，身体倍儿棒啊，吃慢慢香，嘿，常听相声，好，讲点相声啊，笑口常开，哎，笑口常开。哎，我觉得雷老师天津话就张嘴就来，对，不是不是，因为我小时候就在天津，我是山东人，嗯，九岁到的天津，啊，嗯，到了天津以后，我说的话呀，啊，又有天津味儿，又有山东味儿，为了纠正这山东话，我开始练的相声。哦，为了板这个，等于学普通话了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就是相声说普通话嘛。第一段说的是什么相声？第一段说的是《夜行记》，侯宝林大师的作品。对，我是先说的，侯大师是后说。哦，您还在侯先生之前。对，所以侯耀文、侯耀华，我得跟他们说这行话啊。你们老爷子使那活知道吗？那我先说的。雷老师，知道吗？有没有看过姜宝林老师的相声？应该看过，但是呢，因为他老要钱，嗯，到点儿得给钱，零打钱，对，他不像听戏，嗯，听京剧啊，小孩不要票，随便进，哦，哎，但是得大人带着。我找一个岁数大的，一扯衣服襟一低头，嘿，进去了。这都是主意。哎，那要是何老师现在还能一扯衣服襟低头进，咱们听戏去，一块儿扯衣服襟，咱听戏去，咱听，咱听戏去，哎，不是，像话吗？哎，雷老师，那您开始，我要说相声，要改掉乡音，家里边会不会反对呢？我爸爸说，得好，你就学这个渤京话，学得好。啊，这我妈说话了，啊，说什么？哎呀，二啊，你把那个鞋头捋急了再学吧。北京话都得勾着。对，吃了吗？吃了吗？我们山东话，你起了吗？你起了吗？就这，舌头不带打勾的。嗯，所以拍电影、拍电视。演话剧演小品，嗯，说话都带出点山东味儿。对，但是有一次周总理看我演出，就是61年我演结婚进行曲，我说天津话，哎，妇女有嘛问题呢，就是典型的天津话，啊，对对，啊，总理上来了就接见我们在台上坐的一排，你说的什么话呀？哎呦，我说总理，我想说天津话，嗯，有天津话，还有点山东味儿，还有点北京话，你看，嘿，我说总理，您对天津话太有研究了，嗯，你一听就知道你纯不纯，对不对？那雷老，过去您看，您也喜欢戏剧，也喜欢相声，嗯，我听说您跟好多的相声前辈，马三立大师啊、马季啊、什么侯宝林大师都有接触，是吗？尤其是马三立啊，那天是晚会，是侯耀文主持。后边扶着上去了，完了接着说呢，您就不像话了啊，师爷，您最近可又瘦了啊，有钱难买老来瘦啊，师爷，我给您出一主意，您就胖了，快说，您吃了夜草准胖，当牲口了。下来我说他了，马三立老师，这个侯耀文应该是您孙子的辈儿的吧？那孙子骂你牲口，你不抽他？还有挑事儿的，嗯，不是挑事儿，我这太不服气了，哪有这么说话的？完了，我马三立说了，嗯，在我们这行您不知道，我不能抽他，还得表扬他，现挂挂的好，这包袱好，嗯。那我挑个事儿吧，啊，其实您看您啊，您见过这么多大家呀，怎么就何老师就能给您拉来呢？不是他拉来的，谁拉来的？天津卫视一来。我是必须，哎，太棒了！这应该来，必须来，让干什么干什么。天津观众不是一般的热情。嗯，一次演话剧在这儿，演完了以后谢幕就下台了，结果有一个观众知道我了，来一段吧，你了，来一段。哎呦，我说这观众怎么还知道我会唱啊？哎呦，我是一样，演话剧返场唱京剧没有啊？嗯，今儿你们都来得好了，来着了，我豁出去了，今儿来吧。当时现场的观众说，嗯，来一段，然后您就唱了啊。那我们的观众，来吧，来吧，来吧，哦。我是一奇才，忙当拔剑斩蛇。天下一样，怀王也曾八尺金阳，两路分那兵，金县娘，先进县娘，
为皇上后进咸阳，福报我在朝纲。好，好。哎呀，观众朋友们，你看雷老师唱完了是吧？这台上现在还有一个艺术家，何云伟有首绝活，唱歌唱的也好，能学这个马三立大师跟刘宝瑞唱歌，这可新鲜。嗨，这能够听谁说的呀？这么着吧，啊，我学这个马三立老前辈的这个《粉红色的回忆》。处长，哎呦，来了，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了小 baby。压下来，压下来，不能告诉你。晚风吹过我的我心里，我又想起你。多甜蜜，多甜蜜，怎能忘记？不能忘记你，把你写在了日记里。不能忘记你，心里想的还是你。温暖夏天，还有温暖的一个你，给我一个粉红的回忆。粉红色回忆，难为我。确实，何云伟在这唱上非常的好。这样，我问问我师傅好不好？师傅，您听着觉得怎么样？他这个声音很好，前途不可限量。谢谢先生，谢谢老爷子。像我先生也是一样，这么大岁数能在台上唱，气派，气派。谢谢您，谢谢您鼓励，谢谢。